车轮跟螺旋弹簧都更换完事，帕特还为自己心爱的宝马 M6 安装了一个碳纤维的尾翼，看着还挺搭。新买的前后扰流板，帕特紧接着也安装了上去。顺带手，帕特将这个滤清器也更换了，车标咱们也给它整上去，添加完新的防冻液，查看底盘没出现漏油的情况。这辆修了小1年的宝马 M6 便完工了，下面咱们开出去跑一圈试试。各位观众老爷们，猜猜看帕特接下来会鼓到啥车子？